办了。啊，听英文版。什么脏脏 ？Never 脏脏。This guy is an absolute machine right now. Carving scouts his opponent first, very early on too, and gets to see, hey, this guy's going for a hatch first before pool. And Carving, by the looks of it, yeah, he's going for a nexus first, so we're opening up a very macro-centered game by the looks of it. Just before the two builds really start to take shape, Solar was playing ladder just now in Platinum League. Sorry for anyone who was in Platinum League who played against the name Solar, it was actually him.辉哥英文教学，哇！什么神秘资料夹？You played against a two-time DreamHack champion. Not getting called out at all. But that's kind of douchey to go to a game and be like, "Do you know who I am?" I know. Or did you ask him to ask it? No, I said, do you think that anyone in Platinum League right now knows who they're actually playing against? And he goes, I don't know, let's find out. Oh, so you can make it happen, okay. I think that's good to do it, but... For so long. Sorry for the Platinum League players. You know, 现在放弃就寒假。这是2015年的最后一个 DreamHack。啊，废话，都12月了，还有这场打完还马上 DreamHack。好，那刚刚就讲到这边，那个虫族这边会放下 BB， 那没意外的话，虫族应该是要打一个空投战术，然后他的瓦斯也停了，瓦斯停了就比较不可能是打一个早期的 rush。如果你去侦查就发现对方的瓦斯没有停，那就很有可能是要打蟑螂狗的一波，然后配那个接回兽。但他有，因为帕丁一开始侦查的时候，侦查到他今天是有踩瓦斯的，然后没有，就是他是有踩瓦斯的，所以我觉得帕丁这场应该是不会出那种四追猎，然后加上三水晶塔那种开局。他这场是选择了出双教室。那 Solar 这边开始爆狗咯，他 BB 也升 ，BB 也盖好，所以这个很有可能会直接升空投，还是已经升好了？这是升好了？这升好了吗？哦，升好，那、啊、直接投主矿，三分十五秒就直接投了，超早了。Pretty cheeky strategy if you ask me, Demuslim. Cheeky Colaris is eight zerglings. You have to be dropped. 哇，直接投啦，这超快的。Zerglings are coming over to the natural too, so a bit of a two-pronged attack here. And this main base is there even a pylon near the zerglings? 一个双线啊，二矿主矿那边悲剧啊，狗数好了，哇，这悲剧。这没有办法救，那个主矿附近没有水晶塔，所以母舰核心飞回去也没办法当光炮。但是感觉好像没有很伤哎、欸，我觉得工兵好像没有死多少啊。好，主矿二矿这边也要了，好，没咬死。好，这一波这样子下来，我觉得哦立场哦退了一下放立场，这是帕丁的一个小细节。好，这一波目前到这样子为止，我觉得，塔丁有亏吗？我觉得，以结果来说啦，以现在的经济跟那个资源来说的话，我觉得塔丁是小亏，小亏一点。你看工兵杀36-42嘛，然后虫族也是三空，好，又来闹一波，好，大光炮。空投要升啊，空投要升那只王虫。好，这场他选择出大量的教室，他没有选择出追猎，跟前场不太一样。这场反而是出了很多的教室。那你来看一下帕丁他打算怎么打。Pretty hardcore because they didn't have ravages or those really strong units. But in Legacy of Void, you tend to find that races stay much closer in supply
Whereas now, Solar's definitely climbing ahead, so this opening that he did definitely worthwhile. And he's chosen to go spy here. 好，目前为止，塔丁哦，一样猎汪球，升了人剑的速度要打骚扰，但是这张图三况比较没那么好开哦。看帕丁要怎么做，这时候差不多是应该是帕丁要开三框的时间点了。猎王球可以过去把对方的注意力引在家里面嘛？这时候就是他开框的好时机，但他其实正面的兵力并没有很足，就对了。64 workers against 48 of all. So Solar, look at that supply. He's actually climbing ahead significantly. And while he had one disruptor in your army, sure. How are you going to get a third up realistically here? 哎，这两个人进的意思吗？啊，没有，他一开始没有做人进，太亏了。他是他终于有人进了，那人进飞出去应该是会先摘一个猎光球往前顶。但我觉得帕丁的正面很危险啊。人进被遮挡到，我觉得帕丁这边很危险。我这边要加按 H， 按 H 的好处、啊、效果就是在他周围的东西就会被攻击了，所以因为你狗按 A 的话，他去 A 那个有攻击力的东西，所以他会跑去 A 光炮，不会 A 工兵，所以都要到矿去按 H， 这样才可以直接杀那个路过去的那个工兵。这不是只有虫族哦，神族也可以用，神族的狂战士还有教师啊、嘴脸都是可以利用相同的操作方式。好，这边直接出飞躺了。刚刚有人问说，神族的追猎猎光球要怎么守？其实目前我们看到的虫族都是选择早期张狗后面转飞躺的方式来牵制那个猎光球这个战术。好吧，这猎光球可能要悲剧了，很快啊，要死了！看起来这飞躺真的是飞比较快一点，救得到吗？哎呦，他黑到岩石 ，A 到岩石这样。岩石表示割安。好，立场，三个立场，毒石猎光球，三只蟑螂，其实还不错。目前这局面还可以打，我觉得虫族好一点，虫族的局面好一点，但是还可以打。哎，哦，这猎光球刚刚失误往前走，被点就亏死。猎光球杀有改过，以前是100、200，现在是150、150。猎光球被点了一个。杀虫族就是自己有四矿经济，然后不断的打双线哦，看能不能抓到神族的失误。好，你看又在点猎光球，猎光球被强点，猎光球被强点。啊！这大量的狗跟蟑螂，好，这边再打出GG。这真的是这场其实节奏很快哦，就是其实帕蒂没什么喘息的机会。这场感觉是直接被一直压着打，但帕蒂其实也没有说真的很没有说真的打到很劣势，但是就是最后一波的时候，猎狼球被点光，然后张狗，那帕蒂只剩下那个。单纯的 BG 兵，然后有点打不太赢那个张狗这样飞堂组了，就是输在经济。这种就是虫族经济比神族好，然后最后靠兵把对方压死。不过中间也是因为那个虫族的那个双线打得很好，然后有不断的取到战果，还有一开始那个空头狗也是有赚很多小动作，虫族都是有赚到的。这场刚刚那一场 solo 就是先升空头，闹完以后。三矿开二本提的，直接放下他的螺旋塔，然后出点张狗给你压力，然后飞塘很快就出来，那你的人进这个战术就会被破嘛。那之后就是用飞塘跟张狗打双线，那这张图的三矿跟二矿比较难守一点了，所以神族收起来就比较吃力一点。Think back to his series just now. He opened the Nexus first against the full-out rush and was okay playing against it. He cancelled the Nexus.
has continued on to expand slowly. Yeah, I genuinely think, given that the game now starts with 12 workers for every race, there's very little reason to not go Nexus first. There's very little ways to punish you. But at least 好，一样是干扰人家三框，我觉得这动作蛮重要的哦。就是干扰虫族的三框这个动作，只要对方没裸三的话，你能闹还是闹一下，因为你他的钱，你看这场虫族的钱啊，他一样也是五瓦开，所以说你只要有闹他三框的话，基本上虫族都要做六条狗，不然就他会爆钱，然后要把赶快把那水晶塔咬掉。你看现在那个虫族的钱已经刚一度是爆到4500块那边。In this tournament, that is definitely where you want to be, which is $5,000 in the bank. $5,000 for top three. Yes, and then it goes up to the top. Second is $10,000. First place is $20,000. So it's getting to the serious business. Solar does clear up the pilot, throws down his third. Wonder, I really am curious what way and how Pardine's going to play different, if at all. Yeah, so far two adepts on the field.With these before, he played defensive because he had to. He was against. 今天比赛，我们先输一分，再赢一分，再输一分，再赢一分，再输一分，再赢一分，然后最后一场我们赢了，所以是4-3。基本上我们两边在打都是防守方赢的，我们都是防守方那一方赢。只有在最后一场的时候是进攻方赢了，我们是先攻的。只有在最后一场的时候，我们进攻方打赢了，不然我们前面六场都是防守方得分。你的战术有帮助吗？说实在，我们后来有让我们对那个游戏有初步了解，但是我们后来没有用的战术，但是有对让确实有帮助我们对那个游戏快速的理解。包69要等阿吉回来哦，阿吉在大陆啊。还好今天玩的时候没有三 D 鱼，今天玩的时候没鱼。好，这个地方，想要侦查这个，我回头，再回头，回头，回头客，死了。其实他刚第一时间回头应该是不会死，但他觉得他死定，所以就往里面看一下，看有没有机会。好，先出来啊！被狗看到，这有点衰啊！只好杀狗，反正都被看到了。哇，这个还有一个双线走，因为狗因为没狗术啦，所以说先知飞得比较快，可以一直杀。Rather early third by Pardine in this game too, so he's actually able to get away with that. He was not harassed by Solar. Solar did not have any intent of slowing him down whatsoever. Maybe with those lings, but they did get scouted by the Oracle. The Oracle's going to go in. It has a little bit of energy left over. I'm curious as to what Solar's going to do. Yeah, I'm curious as to what Solar's going to do here. Like what unit composition he's really going to aim for, because right now,螺旋塔一样，他这场差在没有空投，因为这张图空投比较没有那么好发挥，因为那个因为早期的王虫没速度嘛，你空投丢进去，你要飞的距离太远了，不像刚刚那张图，刚刚那张图是直接从三框就可以站上去，所以空投那个时间可能至少会少二十秒吧。所以那战术比较容易成功，人家少神族会少一轮兵，那这张图比较没有办法，所以他就没有再做空投，而且他上场已经投过了。那这场，哎呦呦呦，这狗怎么进来了？鲁路无人之境全部看光光，哇，绕赛看光了，一个看光光哎、欸，这全部都看掉了，这超惨。那虫族这边选择走遁地兽，然后 VS 也是有放，也是有可能会出一点辅飞。出一点辅飞或是飞塔，然后搭配遁地兽。那帕丁这边选择是闪追多兵营，加上凤凰的组合。
actually loves lurkers recently in Legacy of the Void, so I'm looking forward to see how he uses them. But the Spire, you're going to be using a lot of your gas on high. 你今天考得好烂哦，啊！下次再努力嘛。好，大量追猎，加上冷静，要潜资前线哦，这个直接刷八兵营的闪追喽。好，闪追还没好，被包一个，哦、怎么那么累个啊？这爬丁打出了 PP， 哎呀，这 OB 在累个啊。大大已经进游戏了，大大切回去，大大大大，游戏声音都出来了，切回去。好、哦，一个往回，这个追猎已经死一堆了。那几分了？看一下、哦，今天晚上要跟那个九妹他们播《战舰世界》。哦，盾地兽买脸了。There's no disruptor this time to assist. The robotic bay only just now been put on. Potting sees it. Now, how is he going to deal with it? The mothership core has only just been built as well. Also, that robotic. Oh. 喂。拜拜。哎，九妹又迟到了啦。他真的超慢的、欸。真的很慢哦，你不要拖我们台前。不过好像时间上还没到啦。我今天声音会电流音吗？没有，今天很正常。为什么？我不知道哎、欸，为什么今天没有董子董子？我觉得可能跟天气有关吧，今天天气比较好。哎、欸，我现在在讲那个帕丁跟 Sola 的那个第二场。哦、你在讲比赛？对，我讲到一半，讲到一半。哎、啊，你继续，那我看你的台。好好好好。好像很给力的样子。哦，那个遁地兽超猛的、啊，但是帕丁更猛啊！帕丁刚刚那一波赤蛇狗上来的时候，他直接大光炮放了以后，然后追猎球往后跳，把他的。你是看 RP 吗？我是看 VOD， 看 VOD。看 VOD 没有人来跟你靠腰啊？那还好吧，这个他又没有那个。哎、欸，我之前有一次讲 VOD 被小光头跑来靠腰我，真假的？那好像是 GSL， 那不一样。你是讲 VOD 吗 ？VOD 我是讲 VOD。可是 GSL 有没有收费？就是你看那个 VOD 要收费吗？我忘记了，好像有。像有收费就不行，那这种没有收费就可以。啊、就他没有盈利，他没有盈利就没关系。哦，没有盈利啊，因为他要有盈利。对对，有他如果说他看 VOD 要，譬如说要订阅的话，那种就会有差。就你打了，对啊对啊，那种就比较不行。哎、欸，他说九妹在啊，九妹在哪？九妹在开直播啊，九妹 在开直播的样子。他在玩一个，哦、他在玩一个16 bit 的游戏，然后玩得很开心，然后说我们两个是肥宅。他怎么不照照镜子？他是很久没照镜子。他应该是很久没照镜子，他绝对是很久没照镜子。200%万是他家根本没有镜子。哦，我也这样觉得、欸，所以难怪他每次去摄影棚都会看到自己看到镜子的时候，都好像很兴奋的样子，或是无法自信说，哎、欸，这是谁啊？看来我觉得你突破盲场了，真的就是这个原因。好、哦，这波遁地兽，哎、欸，他超猛的，他只用追猎可以刚赢人家遁地兽，超猛。这我觉得是所谓的操作吧。对，然后他开了四矿，所以这场可能还要十分钟以上。他开四。哎、欸，我记得他们最后不是打到4-3吗？我上次看的这是四强赛，四强赛是被3-1淘，那个打到败部。哦，对。哦，爬天的时候是输收了，被打到败部。对对对对对对。然后后来打上了决赛，他又遇到收了。啊。之后他们两个够强的，还有其他，我记得不是还有什么 TY 之类的吗？哦，对啊，我还蛮想看他怎么打 TY 的，认真。哦、对，不过今天可能没机会，可能明天吧，明天再继续转。哦，哇，太晚了。行。啊，对了，我们等一下要进行那个。对啊，我们等一下玩战舰世界。战舰世界，还是我先看上去等你们好，我一个这么。好好好，那我先把这场讲完好了，我等一下 call 你。好、啊，行，你再 call 我。再会。啵啵啵啵啵。Right now, Potting needs time. He's getting his second robo facility up, putting out disruptors. This is a crazy. 哎，这个遁地兽，跳！哇，被戳了一只。Oh man, he's actually killing quite a few drones here too. We lost a lot there. Yeah, a lot of stalkers and a supply. In fact, he's got a huge bank available. 哇，他这是二 VR 在出猎光球，因为。帕丁知道对方出了大量的遁地兽，所以他直接二 VR 出力光球，这样比较好打消耗。然后他还有用那个先知做的那个隐形的立场，那个叫做什么禁制立场。如果说有部队走上去的话，他一发动，所有的部队在里面被定住在20秒、30秒，完全不能操作。当然你也不能攻击他了。
got quite a few disruptors now, and here comes the next assault from Solar. Very aggressively played out this map. Takes down the Oracle. Here we could see a great defensive maneuver. Oh man, this has a lot of disruptors, but also a lot of lurkers. This is quite a volatile situation. I don't really. 好，猎光球两发啊！我跟你讲哦，猎光球的速度是比蟑螂跟刺骰快。好。这波兵想要前置，但是又是被立场给隔掉，地光球又来消耗了。这个神族的操作真的超难的啊！只盯到几条狗啊，蹲地兽一个埋脸，蹲地兽一个埋脸，左边的蹲地兽被定住了。哦，这边爬汀是有点抱歉了，爬汀爆了2000块。啊！直接跳到左边，要去吃掉这一只蹲地兽。杀的神打虫就是这样，遁地兽追猎，不，遁地兽对抗猎光球，然后虫族看情况可能要转三本科技出大了，有可能，就看情况。如果说像他杀要硬转的话，有可能直接被这边推爆，所以他杀不敢转。哎、欸，他杀 CD 也是，因为刚刚几波的对地兽的那个 timing push 都没有赚到什么。哦，刚爬定是预设对方在那边会有四矿，所以分了三只追猎去那边啊，炸掉一只，两发可以炸掉一个对地兽。对地兽也是蛮贵的哦，对地兽好像要100多块，加上100多块的瓦斯。啊！埋脸，哇，这超痛的！哎、欸，这超痛的，这蹲地兽是干嘛？哇，这蹲地兽，一个丢高，哎、欸、哎、欸，这爬丁这样子跳不好吧？他这样跳对吗？不是，爬丁这样跳对吗？哦，地光球直接从中间炸了一发，双方都很忙啊，这时候。啊，收了，这边没有钱啦，所有的钱，所有的资源都来爆蟑螂，但是还是没钱了。而且那个 OB 哦，有，我想说他带那个资源损失是什么情况？哇，没钱了，法定经济太好，五矿啊，五矿打五矿。Takes full control of game number two. GG is called. Wow. Parting 1-1 now. You know.